伤心，你好像差的不多了，伤心你就差1000块钱卡黄了，8组1314，已经差的不多了。感谢我们家千藏，谢谢哇！咱们家本来就是8组1314卡黄，你还问我你差多少卡黄，我怎么知道你差多少卡黄？你自己今年有没有榜？感谢某某，谢谢浩浩，谢谢谢谢三条。兄弟们，我们已经下来6000了，我们大家一起来加油，努努力，有六六的咱们上上六六好不好？我们一会儿的时候咱们搞点事情，咱们一鼓作气在我们9点半之前拿下第一好不好？好好的。感谢我们家千藏，哎，好，我已经替你们回答了，感谢千藏，谢谢。依然，你这样的吧，伤心刚刚刷了是吗？伤心有榜了吗？啊，我没有看到，一会儿够的时候咱们就给人报一下啊。感谢一下我们的玩家票，不用跟神刚一下，就自己挑战一下自己。我们现在距离我们的第一就差5000多块钱，就差5000多块钱。我跟你们讲，我给大家走个曲儿，就1分钟的时间，咱们多了不要，一人就1组66，多了不刷，行不行？咱们来玩一把，就看我们能这1分钟之内我们能上多少，好吧？一人就1组，一人就1组，多了我不要。能有能力的，咱们一起来玩上一下。好吗？咱们看还能差距离我们的上一个人还差多少？谢我们家 Timmy 哥，还没有开始啊，还没有开始。你看啊，好了 ，ladies and gentlemen 啊，多大的一组？一组六六八掌就可以了。你看啊，目前来说的话，就是还差5400块钱啊，54629记一下，54629。来，我说开始的时候，咱们开始，一人就一组，多了我不要啊。来计时，开始。感谢风继续吹，谢谢平凡。咱们的现在感觉不带不带，哎呀，真的太猛了！不是，我还想念念你们的名字。哇，你这太快了，这一人就一组，兄弟们，就1分钟，就1分钟啊！我这首歌一共是1分14秒的时间，咱们大家一起来玩，上一上，一人就一组，多了我不要。起来了，我为什么不开个 PK 呢？我开个 PK 的话，1分钟计时多方便呢。都怪我，我自己竟然以歌给你们计时，我为什么不开个 PK 条计个时呢？感谢兄弟们送来的礼物，谢谢。我看上了多少啊？我忘了，你们也没提醒我。谢谢大家。我看，要不就重来一次吧。哇，兄弟们有没有看到？刚刚是54多，是不是？现在一下就下来了。54多，3000多，现在就下来了2400块钱，也就是说，那接下来的时间，我给大家开100秒的，咱们就刷1毛钱，好不好？就1毛钱的玩下来。好了啊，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，距离我们的上一名是30469，我不匹配啊，1、2、3，100秒，计时开始，1毛1毛的咱们走一下，兄弟们，1毛1毛的走一下，就1毛钱，1毛1毛的走一走啊，让我们速度滚动起来啊，感谢我不要哥，送你明星，咱们再快一点，行不行？我们要有那种下雨的感觉，唰，一起玩下雨的那种感觉。手累的话，咱们可以休息一会儿啊！我感谢我们所有的一毛党，太给力了！谢谢我们所有的宝贝们。
们男人好，谢谢小游客，谢我们的点儿，谢我们山水，谢我们所有的一毛倒的兄弟们，感谢我们的二哥，谢我们的军营，谢我们刚刚兄弟们送来的六六，谢我们的离哥，谢我们的烈芙蓉，以及我们的军营，以及我们的男人的好，还有我们的猪乖。十九八七，谢我们的锤子康康，五，谢我们的弟弟，谢我们的男人好，二一，好停。目前来说，有没有大哥来个几个520的咱们抄一下的啊，马上就到了，有没有神不刀的大哥啊？我轻易不拉票的，我一拉票我们家兄弟们就热血沸腾，上票很容易的。所以说平时有些周星不是我们不上，而是我文不拉票而已，知道了不？三个牛文，感谢漂泊，谢我家漂泊，谢谢三个，谢谢。开个玩笑啦。好了，兄弟们啊，咱们呢，大家来看一下，如果说想玩游戏的话，都可以扫描一下我们的二维码，然后下载一下我们这个游戏，或者点一下我们右面的蓝色连接，选一下我们的武士三曲啊。今天我一会儿下播之后呢，带着兄弟们一起来玩一下，还有十分钟的时间，给大家来两首歌，好不好？送给我们现场的所有的宝贝们，武士三曲啊，名字如果说想要跟我们一起的话，可以改名字叫做文家某某就可以了。嗯，文妈来个马甲呗，好的，都给上个马甲。明人不做暗事，真的想你了，这句话从那天你就跟我说。说了好几天了，53句，53句，怎么扫呀？拿手机扫一下。如果说是手机党的话，手机党兄弟们，如果说你们现在在看我直播的话，来，你们现在直接截个图，一下子截屏、截图，会吧？然后截完了图之后，然后直接拿手机扫描一下就可以了，好了呗？谢谢我们的布啊，感谢勇哥，现在还有干嘛的？不要不要不要哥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这样我给大家来两首好听的歌曲吧，好吧？嗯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啊，给大家来一首。追光者，哎，你们要听阿娇吗？我今天还唱了唱了，我用那种假音唱了，只能用假音唱。不唱，好的，假音没事儿。如果说你是海上的烟火，我是浪花的泡沫，某一刻你的光照亮了我。如果说你是耀眼的星河，耀眼的让人想哭，我是追逐着你的眼眸，总在孤单时候眺望夜空。我可以跟在你身后，像影子追着光梦游。我可以等在这路口，不管你会不会经过。每当我为你抬起头，连眼泪都觉得自由。有的爱像阳光倾落，边拥有边失去着。山河不高，山河那首歌也不高，马上破40万了，真的假的呀？我不是20万的宝吗？这么厉害吗？今天？如果说你是夏夜的萤火，孩子们为你唱歌，那么我是想要画你的手。你看我多么渺小一个我，因为你有梦可做。也许你不会为
追着光梦游，我可以等在这路口，不管你会不会经过。每当也一点呀，这太假了，一个满级小猪妖搁这跟我说你这是传说中的魔二吗？太假了太假了。啊，专辑现在就没有了，那个微店里面应该有卖吧，你们可以去看一下。嗯，好好听，我要卡还望尘，我现在应该是不是把你的黄马给你吓掉？你就是传说中的153.5的矮子吗？把这个小猴子给我卷出去。没有，是刚看的一个新说的复制的是吗？哦，好的，唱个冰变，我不会唱冰冰冰变。哦，对，我给你们来一首《消愁》吧。我这个伴奏没有特别的是吗？我试试看啊，这首歌没有正儿八经唱过。当你走进这欢乐场。悲伤所有的梦与想，各色的脸上各色的妆，没人记得你的模样，三巡酒过你在角落固执地唱着苦涩的歌，听它在喧嚣里被淹没，你拿起酒杯对自己说，一杯敬朝阳，一杯敬月光，唤醒我的向往，温柔了半场，于是可以不回头的逆风飞翔，不怕心头有雨眼底有霜，一杯敬故乡，一杯敬远方，守着我的善良，随着我成长，所以南北的路从此不再漫长，灵魂不再无处安放。谢谢随意哥，谢谢，感谢我家任性。一杯敬王家，一杯敬奶酿，这个不是我唱的。谢谢豪哥，谢。好了，不提你了。一杯敬明天，一杯敬过往，唤醒我的身体，厚重了肩膀。虽然从不相信所谓山高水长，人生苦短，何必念念不忘？一杯敬自由，一杯敬死亡，宽恕我的平凡，驱散了。好吧，天亮之后总是两座旅程，清醒的人最荒唐。好吧，天亮之后总是两座旅程，清醒的人最荒唐。感谢无悔，谢谢无悔大哥，谢，感谢刚我们家的那个不溜不溜巴拉巴拉，还有小猴子，谢，三条。这个歌我之前的时候是过年的时候练的，然后中间没有唱就忘了差不多。游戏在53曲，一杯敬两个半小时了，好的，我要下播了。嘴巴嘟你们也嘟不起来呀，主要是啊，我轻轻的开电音唱一下阿刁好不好，假音。开电音，轻轻的，假声没事的，兄弟们，假声我就唱一下，你们要觉得很高的话，我们就不唱了，好吗？妈人今天这么想唱这首歌，你们竟然不行，我就唱。哎，你们听一下，唱一段，好吧，不听拉倒。那不听来个别的吧，唱完下播了。我这寻思唱唱的，好久没唱这首歌了，知道你们也比较喜欢不是吗？
那行吧，那行吧，那行吧，不喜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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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就不唱，那就不唱了。岳母又该不放心了。没事没事，感谢我们的逆道少年，谢谢逆道少年，谢谢谢。那就唱一首比较简单一点的，好不好？简单一点的，来一首老歌。嘴巴嘟嘟啊！啊，你们天天听嘴巴嘟嘟，你们都不觉得嘴巴嘟嘟的都嘴都肿了吗？都。来首走心的，给你们来首走心的嘛。我找一下，等我一下啊，等我一下，等一下啊。最后一首歌一定要给你们唱一个走心的。这么想想，这谁点呢？幽梦你离去啊，是文小猪吗？我要是文小猪的话，我就唱首嘴巴嘟嘟。啊，不是啊，不是，那就唱首拥抱你离去。我想真要哭，我想猪就要哭了都。等会儿啊，我要升个调的。文都秀，你不要唱高音。好的，知道了。首歌来一首拥抱你离去啊，在这里送给我们现场的所有的兄弟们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这首歌。抱着你的离去，数着一行行的泪滴，枕着梦着回忆不忍睡，寂寞也只剩我的狼狈，谎言天花乱坠，目睹你和他的暧昧，我的心在慢慢枯萎，悄悄地碎。如果亲爱翠王亮以及我们家南山，谢我们家红艳，谢谢谢谢啊，好听吗这歌？感谢谢大家送来礼物，谢谢。欢迎我们的凡哥爸爸，凡哥你今天来晚了，我都快下播了。谢我们家佩子哟。好听是吗？记得点一下关注啊，兄弟们，黄色小心点亮一下。感谢我们家豆豆。谎言天花乱坠，目睹你和他的暧昧，我的心在慢慢枯萎，悄悄地碎。如果亲爱的心动，不爱的保重，难爱的却成空，让我再一次感受你的温柔。如果他更是
距离我们的那个40万榜还差多少？数学好的给我算一下来。赶紧数影赛，刚刚小周给我发那个匹配了，然后我没连他嘛，没连他，然后我就给他拒绝了。然后如果说800块钱，那根本就不用匹配呀，我来首歌咱们就过了，不是吗？再来一首，嘴巴嘟给你们唱。没有大点的就没有大点的，连一下，他匹配中呢，他匹配呢，不连了。你这属于就场子羡慕人家飘雪宝，飘雪宝宝你还没解呢，等你很久了，飘雪宝贝儿。哎，杜哥也可以了吗？还有刚我们家白鹿，还有我们家好多兄弟们直接走啊，刚按下出。
说呢，我还说，我说这个没有嘟嘟也没有事儿，没有大德的也可以啊，最起码我们的榜还是达到我们的目的了嘛，对不对？结果发现最后的时候，大哥一下给送了个大天使，欢迎我们的帝王轩大哥啊，欢迎哥哥来到我们的直播间。不过哥哥来得早不如来得巧，我马上就要下播了，下播之前你有什么特别想听的歌的话可以点一下，只有你自己有这种特权，其他没有啊。然后打一把小桌，不打，本场贡献都快突破200了，这么厉害。然后那个谢谢我萝卜肉哥哥啊，你萝卜肉哥哥，你是有小号在看我直播，还是就是突然之间进来的啊？我说怎么他们老说什么别当交警好不好，交警不好当，什么意思？原来就是别指挥啊。啊、哦，原来是这个意思，怎么老喜欢指挥呢？指挥人的事不是我干的吗？怎么你们能干这事儿呢？刚到家，那来的太巧了，大哥，我这最后一首歌了都。你好久不见了，萝卜哥有没有想我？祖宗可以睡觉去了，好的。谢谢我们家飘雪哥哥，嗯，我在这边睡了，我晚上我就不回家了。注意时间，2小时40分钟，这么长时间了。好的，就是给你们玩的时间玩的太长了，就是不知不觉时间就过了，过得特别特别的快。每次当我下播的时候，我特别不舍得，而且是最近这段时间，就是知道直播特别不容易啊，每次直播都要偷偷摸摸的，就是尽量抽时间直个播什么的，还得求着爸爸妈妈才能什么，就感觉特别不容易，特别珍惜。但我们打游戏，我一会儿我泡脚我也去打游戏啊，兄弟们，如果说咱们大家想玩游戏的话，都可以扫描一下我们这个二维码。最后一遍广告，最后一遍广告啊！想要跟我们文家军的兄弟们一起来玩游戏的兄弟们，扫描一下我旁边这个二维码，我先把二维码给你们放大一下，或者点击一下我们右面的蓝色的连接，直接把那个蓝色连接直接那个什么一下，点一下也是可以的。扫描一下二维码，直接进一下53曲，和文儿一起来玩一下我们这个游戏，好不好？然后这款游戏呢叫做《剑指九重天》，一定要扫描二维码或点击右面蓝色连接才能进去。在我不开播的时候，我们文家军的兄弟们，咱们大家没事的时候就可以在这个游戏里面玩一玩啊，不一定非得充值，这不强制消费的，这个没有什么关系。但你要充值的话呢，你文儿肯定会拿到我们的后台的，哎。有的什么的，好了，再次欢迎孤独哥，孤独哥，马上下啊！我马上下了，不要担心，我刚要走，刚要打广告嘞，最后一遍广告的呢。行，二文的可可过来查稿了，怎么还不下呀？这都几点了？然后不充值干不过别人，我罩着你们。我在里面的名字叫文家猪头小符号啊，文家猪头已经被别人已经注册掉了，那都是假的啊，逮着他们你们就往死里杀就行了，我罩着你们，回头的时候我建个帮派什么的，我跟你们一起啊，看谁不爽我就揍谁。好啦，那这样呢，大 Q 注册的，不是、啊、不能揍了人家，人家专门抢我的人头呢。今晚还没有开播是吗？他们一会儿的时候，咱们这个今晚呀，洛瑶还有菲菲啊，以及我们的小五啊，还有我们的这个宝宝娃，以及我们的若若啊，你们都回去开播去吧。谢谢大家啊，谢谢你们的陪伴，谢谢宝贝们，谢谢。然后咱们今天直播就到这个地方了，兄弟们记得点一下我们麦上大哥们的关注，还有我们这几个主播的关注，谢谢你们今天过来看我，谢谢我孤独哥今天过来看我啊，送来这么多礼物，咱们大家记得点一下我孤独哥，还有我王者哥哥啊，恭喜王者哥今天穿上我们家 VP， 还有我们的新人哥哥，新人哥好久没来了，今天一来就给我们开店，也是非常非常给力。好的，照顾好自己。好的，放心吧。还有我们的凡哥哥，凡哥下次的时候我随缘直播，反正是下次你早点过来吧。以及我们的亮一大哥，就是一直都很关心我的这些哥哥们，都点一下哥们的关注，右点他们名字，点一下关注就可以了。还有咱们家的这些大哥们，真的是太给力了，我是真的是没想到我们的周星能拿第一的，我根本就没有抱任何幻想，因为我说实话，咱们就只能开一会儿，又不是说正儿八经能开播。两场加起来都不到5个小时，你看你们都那个什么，欢迎第一个，让不让人走了？第一个晚上好，我跟一会儿念叨什么妹哥什么三岁哥，这都夸夸夸了都过来了，欢迎第一个，我刚在这打广告准备要走的，你这大哥都来了，去了咔嚓，干嘛要走？大哥，如果说你要真的是想留我的话，其实我也可以考虑一下，就看你有没有真心想要留。你咋这样呢？我
你这好久不见我了，你难道不想我吗？看到我你都不想要留留我吗？直接让我来个走吧。不想，好了，不想就不要再说啦。我知道你想让我走，我就知道了。我刚刚就吓就吓了，你还后来又加了一个，我回头我也不是伤心了。我说你这是不是扎心呀？那我走了，你肯定说走吧。那我走了，走了，再见，再见，拜拜。你肯定就这样的。弟哥哈，哎呀，谢谢哥哥。哥说快点吧，我给你送一艘轮船，坐上船你就抓紧下吧。孤独哥说弟哥好，弟哥你这样的啊，你下一次你什么时候，我能不能挑你的时间开播，你什么时候有时间？哇，谢谢弟哥，弟哥新年快乐，祝你身体健康，全家幸福，阖家欢乐，工作顺利，感谢大哥送来礼物，谢谢三票，谢谢谢谢弟哥生日快乐，祝你快乐，最后这个什么最后节快乐，全都给你们祝了啊，全都给你们祝福了，谢谢我弟哥，谢谢弟哥，弟哥回头的时候你要有时间的话这个再过来看我直播吧，不过我今天确实就要下播了呢，今天开了两个半小时了，开的稍微有点早，这大哥家中回头下一次的时候再给大哥唱歌玩什么的吧，感谢哥哥送来的礼物，谢谢你，谢谢谢谢谢谢三条，然后送俩飞机送我回家，滚蛋你们，不要听他们的歌，我这就撤了。嗯，好了好了，快点把大哥的关注往上上一上，把大哥关注往上上一上，哥哥一定要记得想我呀，我可走了，你撤吧，我真走了，再见，走了兄弟们，谢谢谢弟哥，谢谢谢，回头有事的话微信我就好了，拜拜拜，不闹了，我要去尿尿了，拜拜。我们的那个乔妹打呀广告什么的。